下雨天啊，下雨天还来买花，下了一天的雨了，下了一天的雨呀、啊！这个小伙子执着啊，下雨天还来买花。一颗橘子，一颗，两个吊兰，自己拿来的盆。好，看着啊！呜呼！Hello， 朋友们好，我是老毕。这两天我们这里说是有台风，然后下雨啊，一直下雨，连续从昨天晚上到现在下了有好几个小时的雨。不过雨不大，就是这样淅淅沥沥的下。今天本来来店里说是过来，看一下花有没有受损啊，花有没有被风吹倒，弄一下，没想到还是有。有客人来买花，这个是真爱粉，冒雨过来帮衬，还不错。下这种雨啊，这些花看得特别的有精神。待会我们看一下雨后的这些花，看得特别的漂亮。下这种淅淅沥沥的雨，这桂花开得特别好，特别香啊，满园飘香的。来，这些风铃花长寿花也是雨中的长寿，看得特别有生机。雨中的小玫瑰，这个茶花，全部都生机勃勃的。这种细雨绵绵的天气啊，要是能有个花园，桂花飘香的，闻着桂花飘香，看着这生机盎然的这些花卉树木啊，非常的舒服啊。朋友们其实也可以有时间的话，静下心来养一些盆栽，陶冶一下心情，让生活节奏放慢，挺好的。休闲的时候就到园子里欣赏花草，闻着花香，特别的舒服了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就先到这里吧。喜欢老毕视频的朋友啊，点个关注。下期见了，拜拜。